蝙蝠晚上活动又栖息在比较阴暗的地方来讲，很多人觉得它代表的是一种疾病。蝙蝠身上带有冠状病毒，加深人们的恐惧。他们会直接把疾病传染给人类吗？为什么有些人不害怕，还想与他们相会呢？4月27日星期一晚间10点，我们的岛为您播出《喜福会》。